草原之夜，初秋的草原之夜，一大片一大片亮晶晶的形容词铺天盖地，书写着无边的浪漫，仿佛一团团巨大的烟火不断地绽放在旷远的梦境。马头琴声盖过天籁的顶端，原野上格桑梅朵开成一条银河，毡房裹着夜色铺开的草垫，零星的篝火在晃动，零星的人影在晃动。在这个秋夜，似乎没有感受到一点凉意，这一切就显得不真实。北方的八月末，海拔1500米的草原之夜，宁静的像一个处子。他躺在草地上，星星和羊群堆积着一场梦，而梦从未如此玄幻。许多往事流星雨般坠落在白桦林边的草地，铺上薄薄的一层霜，它已经深陷其中，仿佛这层霜就是它的命运。子夜的风企图将命运吹散，是它更像一个旅人，轻如纸片，在奔波途中抖落纸面的积雪，或者崇尚自身的洁白。我的诵读完毕，谢谢大家。好的，感谢学。